大家好，我是老肥啊。没有啊，我送你们去啊。我去而已嘛，他们都不去吗？啊，那姐呢？那姐不愿意去，我就带她去买衣服了。耶，叫她一起啊。大姐是龙年，所以我姐说去买一件衣服给她。不冷那个，不冷那个。不愿意去。哎，不去地气了吧？啊，我看一下。啊，这么厚。这条快看，要是他们没有驾照，所以家里面有车开不了啊，可能让我送去了啊。今天好像比前几天还要冷啊。我今天早上还穿了稍微薄一点的出来，然后太冷了，我又搞这个厚一点的出来了。不要去试一点，那我不想穿不合适的啊。是啊。红红火火啊！那过年红红火火嘛，就是嘛，过年都是红红火火。要穿红红的哦。合适哦。合适不？哪里来？哪里来？紧吗？不紧了，下面可以松的，没有如果你那。就是抱着这手臂应该这个应该不紧了，你看这么宽了，刚好啊。喜欢吗？喜欢就要这件了吧啊？要这件是吗？还是叔叔显得有点快哦。换一下，好不好？那好抱歉啊，好，慢走啊。走。我说我穿的衣服比你的还红嘞。啊，这样啊，耶一个啊。哎呦，快长快高吧啊！哎呦，你看，好漂亮哦！天天看直播，好漂亮哦！发财呀！好，这个啊，这个颜色啊，试一下这个颜色，看能不能拉链。这个比较长一点是吧？看看看一下，哦，可以啊哦。合适吗？喜欢这件吗？不是羽绒的棉服。给你买一件啊。có lần này là xây dựng nào đấy? 准备给我妈买一双这个棉袄的。她上回我给她买一双，然后放在柳州了，然后家里面没有。走，我们先回去。他又不来。然后看完以后，等一下送不回去。哎呀，马头呢？妈妈，人太多了，拿着嘛。对着老婆的。集体集合了都。我老妈说你们来了，他没有。走了，走了，我们去吃早餐了。我们还没买完。是不是？这里老婆的，来走走。家给做到了啊。我们逛完了吗？我才刚开始。哦，那你先去看。好，先吃粉呢，暖暖身。我都说了，从昨天开始就天天要吃粉了，来蹭热闹。就忙这几天了，过年了。平时来没有那么多人，吃都没有那么香的，人越多吃越香。吃饭也是啊，人多越吃越香哦。搞一个这个取暖的，给我妈的，但太冷了，晚上早上啊换那个衣服啊什么的不方便。好吧，姐。好，对了。走了。跟泡没啊？应该的，应该。啊，真香！搞一根腊肉，看这个腊肉，前两天不是那个嘛，南风天嘛，没有问题的不？放这些好不好？慢慢拿好不好？2、3，走了。哟，亮当当啊，这个，这个汤看起来都很浓啊。刚好有几根腊肠，就炒了。哎呦！出锅，哎呀，这个辣肉，
这一次做的也很亮哦，你看，一模一样。来，开饭。吃饭了。奶奶喉咙不舒服了，都不敢吃这个。我不敢吃这种啊。看一下，你辣的辣药。ăn ấu bạc ảo mà sơn luôn. Cũng thế là cũng ăn rồi cũng tới đây mà ăn sơn. 好吃。好吃不好吃？姜糖没有这个辣酱好吃。啊？没有这个辣药好吃。对吧？我觉得这个腊肉可以吧？其实腊肉腌的话不需要太多料，太多料的话它不好吃的，反而会腻。那我们就先吃饭了啊，咱们下次再见了。腊肉的吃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白，我们这边捡东西，回农村，捡点东西，都是捡设备，其他的不捡了，反正还要上来。好，好了。我先帮拿2水果。好。回到家了，抓个鸡来杀去再说啊。这几天我姐帮我喂鸡啊，这个看家的辛苦了，抓个鸡看一下，杀哪一只好一点？好像这种都不下蛋了的，不下蛋的就搞它了，没货。哎呦，礼盒又到了，现在这个时候可以送礼了哦，是吧？这边拿个礼盒去送给我姐，辛苦了，是不是？这个自己一个人在家带娃比较辛苦，是吧？有什么好吃的好东西的我都会给她的啊，一起分享了，走上去。哟，嘿，我以为你失踪了呢，看不到你。哎，弟弟，呀，你回来啦！好的。哦，叫狗狗啊？啊？这，来。哎呦！哦，懂了，这样就好了啊。这里还有果呢。那等下来哦。哎，这里还有呢。哎呦，你小小的你就那么担心了？走回去，抱2箱去哦。好。哎呦，你去叫不要？这样，你不要去叫狗了。走了，别搞了，走了，让奶奶拿，好不好？等下让奶奶拿啊。来，走。我们就今天晚上拿这个叫柠檬鸭翅啊，还有柠檬鸭，有柠檬鸭翅，柠檬鸭掌啊，还有蛮多的这个礼盒里面，我们就拿个鸡翅，拿这个鸭翅来吃。我们开始煮这个柠檬鸭啊，有2个方法啊。这个方法1啊，就是加少许的油入锅翻炒3到5分钟，就是要小火啊，温火这样，然后也可以拆开包装，就放到微波炉里面3到5分钟也是一样的啊。加少许的油，倒进来，温热加小就得了，加一点点水。上菜，蛮多的吧？这个，哎呦，还真的合一大碗了。我先尝一下。哇塞，这个大块一点。这也太好吃了！就是这个味。
我记得我以前去南宁的时候，第一次吃到的就是柠檬鸭，就是这个味道。然后我就记得南宁了。这个是辣椒的，嗯，辣椒的。辣椒什么都有。大家看没有？嗯。对。这个干好香了哦。嗯，试看。嗯，好难喝。好吃，真的。可能弟弟吃不了，辣一点。这个辣，为什么我吃感觉不到辣？娜娜姐回来了。哟，过来。哎呀，哎，哇，这个汤都白了。刚好回来，怎么样？刚好得吃饭。妈妈，过来了。啊，对了，这样才是干饭的精神哦。拿碗呢，拿碗呢。哦，哎呀，弟弟，那给叔叔做吗？你拿一张给叔叔呗。来，还要拿吗？来，我不拿了。就是给奶奶而已。哎呀，乖了哦，来，你吃吧，来，我奶奶要给你啊。来，吃菜。这个，再赶快。这个味道，生果味。啊，妈妈打粥给你。这什么菜啊？我一定要带一点去给敏哥尝一尝。你要瓜子吗？你睇把你家的肚呗，你哟，来，姐，来呀！啊，收点肉。你梗啊。来。妈的，一梗肉。好吃。这个。脆啊，这个脆脆的。有没有稳定味？这梗啊。哎，这个味道很香哦。主要是我们写那个柠檬，泡那种经常拿来，我们广西就经常捶它，然后放点辣椒下去，很好吃的这个。拿，放这边哦。唱嘛。